哎，幸好是不同队，因为偶像要有距离才会喜欢。今天来的时候，然后那个司机大哥就站在那，那我就看到小草莓，然后但没有人，我不敢跟他单独，就跟司机大哥说，等一下我还没走到那个地方，那个再绕一下好吗？然后那个学长走掉之后，我才下车。没关系，我远远的看着，我们这边我微笑杀手，他刚一直跟我说你2.0吧，2.0吧。